最有少年感的四位男星，朱一龙、罗云熙、杨洋，都不如他像少年。娱乐圈是一个年龄沉迷的地方，有的明星你看上去很小，其实依旧是当叔叔的年龄了。下面四位男星是娱乐圈超有少年感的四位，让人傻傻分不清年龄。罗云熙在《香蜜沉沉烬如霜》中，凭借《润玉》一角圈了很多人。刚开始大家都以为罗云熙是刚出道的小鲜肉，都能其实罗云熙也是88年的，如今已经是31岁的年龄。杨洋一直都是很火的男星，从《红楼梦》开始，已经出道了很多年。但是如今杨洋依旧看上去像是只有20岁的少年，其实杨洋是91年的，如今已经28岁了。肖战绝对是少年感最足的一个人，尤其是肖战一笑，看上去超级甜。